谁住在这儿？天哪！这是我2个月前租下的山中小院，第一次看到它的时候特别的昏暗破旧。为了能住进梦想中的童话小屋，我已经改造好了餐客厅，左侧2个榻榻米卧室也被我拆掉了地台，加盖了阁楼，而地板竟然是凹陷下去的毛坯地，走2步都扬灰。现在我就要来改造另外一边啦。里面还放着一些原来的家具，舍不得丢掉，总觉得还能用上。不过现在的当务之急是把地板给改造好。这个地板要重新做的话特别的贵，所以我想把原来的这个榻榻米重新利用一下。因为改造完了后多了一些柱子在地上，所以要改造一下这个榻榻米。切割出柱子的形状，让榻榻米垫能够契合新的地形。阁楼下的这个空间我要来做储物间。这次搬家发现自己最多的还是衣服，我告诉自己一个身体是不用穿那么多衣服的，便狠心丢掉了好多，只留下可以放进这个新衣柜里的数量。这里要来组装一面墙的货架。突然发现窗杆款的小帘子可以直接套在货架杆子上，这样下面就可以放一些杂碎的小东西啦。另外买了一根杆子。人的日常会产生好多不想洗又没法放进衣柜里的衣服，为了防止它们在椅子上繁殖，决定把货架改造成一个次净衣区。左边用了好多抽拉小盒子，用来储存生活中的洗护品、药品之类的琐碎小物。这个空间因为加了阁楼就特别暗，所以打算加个灯。真的这还好原来墙上装过壁灯，预留了灵火线，自己也可以给新的灯接上电。哇，亮好多啊！这2个柜子的夹角处还有一个空间没有利用上，给最右边的货架装上轮子，让它方便推拉，这样就可以把冬季的衣服被子藏到里面去了。储物间还想来给朋友留宿用，所以在客楼边上加一层软隔断，必要的时候可以遮挡一下隐私。中间的地板还能放2个简易小床呢，关系好的话可以靠在一起，变成1.8米的大双人床，要收拾也很顺手。衣柜后预留一个缝隙，就能塞入折叠床垫。南瓜形状的单人沙发太可爱了。第2天伤灵放晴了，连小狗都热得不行。考虑到刚装修完还有好多的甲醇和异味，特地选择了气式空调，又是新风和空气净化器的 TCL 小蓝翼 P7 新风空调，30立方每小时的静音大新风量，开启后半小时，室内的空气就换新啦，空气还是恒温的，调整温度到26度。提示为26度。就算室外空气质量不好也不用担心，里面的4重滤网可以让进来的新风也是新鲜的。看这个 TVOC 传感器实时显示室内的空气质量，看这个小盘子，如果空气质量差，新风就会自动开启，累了困了不用自己找遥控器，喊一声就能帮你开关调节温度，还能根据声源定位让风避开人吹，省时又省心。它还是节能省电的好帮手，制冷制热都能省，让你不需要再为空调的用电发愁啦。继续来把这边改造成我的工作间，新开的大窗户可得好好利用起来了。
我把房东原来的这个桌子给改小一点，放在我书房的桌前。放下来。之前做阁楼剩下的木方切割下来当新的桌腿，再用角码固定。一想到能在这个窗景前剪这期视频，也太幸福了吧！今天的风特别大，呼呼地吹着树叶，给我干活的时候增加了一层背景音乐。给大家提供一个新的挂画思路，就是在墙上放一本自己喜欢的画册，每天翻一页，相当于同时拥有了100多个挂画呢。楼梯下的这个小空间打上来 DIY 几层书架，拿个小挂钩挂在旁边的货架上，小吊灯还可以移过来，给留宿的朋友当个小夜灯。三角形的小空间刚好可以窝着看看书了，啊，好催眠。最后来布置一下阁楼，阁楼上就是我的小卧室啦，因为靠近屋顶斜角，空间就很狭小了，只能放下一张床睡觉啦。小屋顶上啦。这次的改造前后花了7天的时间，大概是因为在这里看着窗外，看着看着就开始发呆，虚度时光了。虽然说室内已经改造好了，但是外面的院子还是杂草丛生的呀。这么多的杂草就会导致有好多的蚊虫啊，所以下一期就要来给室外除草除虫。拜拜。